是吧？我明天说几点的机票来着？7点半，7点半，那就5点半到。海星怎么是黄色的？尝一下吧。我拍一下，你尝一下。没有，我想等。这还想试试？那么好喝的？怎么吃啊？就这样啊，粘粘，我都夹不出来啊。用那个小勺。把边上的那个胆拉下来。我让你妈就给你做个蟹黄鸭蛋，可以。那咬多不累？可以。你用勺子把它舀。因为我万岁呀。是吗？是吗？不想。他问我是不是。真的很像蛋黄。那你这边结账啊。这味道怎么描述呢？喜欢，没那么喜欢，有一点点腥，
破头还是留着？破头。不留。是不是缺辣呀？命中缺辣。自身呢，还怕有自身房。少吃生的吧。我不怕。感觉像下酒菜啊。哇，这第一下是个上手。椒盐皮皮虾，这个真的看着很棒哎。这个得撸起袖子，来撸袖子，撸起袖子吃，好香啊！好了，这是不是黄？是的，看一下，手套哈，好吃。哇，这皮皮虾是真的有点香了。鲜。谢谢。拿嘴巴。那下面这个皮虾推荐椒盐味，回来回来。吃流心的。直接这样吃吗？
是甜的。哦。哇，这个有点夸张，哇，有点夸张。全是黄，再近一点，再近一点。你觉得啰嗦不？这条子黄很好吃。他们都挖了。流口水了，你看。然后拿筷子去一掀那个筷子。站长，站长。他的腿可以直接咬碎耶。这皮皮虾每个都蛮黄，看到没？厚厚的一层。味道真的好有啊。哇，谢谢萌兔送的火箭啊，不，谢谢。谢谢玉线送的萌兔火箭。全军。对呀。听说这边的韩餐都很正宗。全军呀。像个武松的哦，啊，谢谢你啊，嗯，肉好 Q 啊，嗯，小心小心，有点拉手，还一包纸巾，对，下来，都把这个吃完，打一个，其实很大，看到没？啊。好小啊！把你到里边有位置。你能有房吗？有。每个都有房哎。真的每个都有黄，不骗你们。哇，谢谢太太送的为你加冕，谢谢小琪，不是小琪。你们比比虾什么卵？是的，香卤。哪里哪里啊？就是白色短发。哦。是不是跟别人的配音？那个错错不差这个，是吧？哪个胡子配音？你可以都带着我。什么了？Gracias.
这个是你的。太好吃了，这个皮皮虾太好吃了。吉吉这么帅，海岛会有压力吗？他帅我，我为什么有压力？我骄傲，我自豪。我别说了，海岛今天被我拍的才帅。把手机给我，我给他们看看今天拍的。那几年是不是也不能戴？可以的，戴在身上。阿拉中国人连那个保险，有一个地方，里面的金币多，来不好给的。超帅的，好吧。救命！这只是最不帅的一种。看得到。啊，我的好闻的味道。不是海螺不好闻的，吃这个，你用一下，来啊、哦！还冒着热气，感觉它煮熟后变大了。嗯，要怎么吃啊？不知道，先放一边吧。给你们点的，谁知道我们在这里啊？吉吉天天看视频，海岛越来越帅，哪个人？我知道了，你后面有那个马哥是林的 tag。哦，那真好吃了，生蚝一两，先把清蒸的吃了。你用我啊，来来，你打开。来，你吃一个，开心。好小呀，蒸过了，蒸过了的，跟店里面根本不是一样。蒸过了，我说了，蒸过了。好吃啊。你回家把筷子给你弄熟，然后我把它看了。
来一下。嗯。谢谢小鲨鱼，但是你们不要再送了。还有这个呢？就前面要抓那个吃的就啊，你打个电话。等，先吃这个吗？来，先干。好。都是忙吗？嗯，来给。你背没掀开，你掰什么？背什么背啊？背上的壳，背翻过来。对，好的，对。吃，太烫了。我来吧，给我吧。好。那要先吃螃蟹吗？还是先吃梭子？亮姐，上次我来帮你买，我买的都新鲜。小鱼儿说的。小鱼儿很懂吗？嗯，也许吧，不然怎么叫小鱼儿？这个一般吗？还行吧。蟹心要去掉。嗯。嗯，好吃。那我吃一半。好鲜哦，好鲜美哦。鲜甜的。哎，这半给你了。不用蘸任何料都很好吃。是吗？先行。这个是纯粮食的，还有苏子蟹的蟹黄有一点点微苦，但是我喜欢。因为我很能吃烤。这里的螃蟹竟然不能单烤，也不能出油，但是好，很香耶。蟹味很十足。那你喜欢吃梭子蟹还是喜欢吃大闸蟹？哎，大家喜欢吃各有各的喜欢。不过这只螃蟹真的是死掉了。我再打一下原浆啊。它的肉是面面的，而且肉有点偏咸。可恶的老板娘。做150卖我们130斤，我就高兴的冲昏了头脑，没有管螃蟹是死是活了。你也是，我以为都是活的。虽然是死掉了，但还是很好吃。也是刚刚死掉的。小花菜鸡，喜欢吃帝王蟹。我靠，花菜吗？小花菜说喜欢吃帝王蟹，我也喜欢，但是太贵了吧。生蚝臭臭的，我刚去喝酒都闻到味道了。你吃一个。吃一个不行，都剩下的都给我吃。哇塞了，老板，结账。这个人太漂亮了。可以，后来又加了个干黄豆。肉很大。味道可以，但口感不行。两颗肉，但绝对刚才要学的法。OK 啊，随便嚼嚼吧。最贵的一样菜翻车了，452一共，开发票。把那个给我，给我一个就好了。这个大的给你，尝尝。
是吧？做没有抖音那个小范家的生蚝好吃。去海鲜市场买也要不好吃啊，那个其他的有坏了，有的味道。剩下都不要香菜了。而且这个生蚝一块钱都不肯给我们少了，坏人。八爪鱼吸盘，这个有人吃过那种活的吗？刺身吗？那个吸盘会扒舌头。下一个猜出来，这是什么？是假黄？你不要被人投诉。对，你随意。慢走。那我也不是土的。不急。土吗？你看两个颜色呀，像那种双色冰淇淋，你吃吧。弹幕都说能吃啊。哎，这海鲜吃下去是什么口味？我这个，你看这个是苦胆。广东人吗？这个是谁呀？我觉得挺香的，这个是然后说绝对是个人口味，这肝肯定很大，这么大对吧？肝不能吃，对啊，海螺从这里挤出来的这个不能吃，这是肝。有人知道这是什么吗？这个透明的，这个能吃吗？但是肚子里都是啥？你看大部分都剩下了。你真正野生的十几块钱一根的，咱们好吃。这个能吃吗？大漠有知道的吗？不能吃。他俩买了个螃蟹应该就不便宜吧？死掉了，50块钱一个。一个。那130。但是你那个螃蟹不贵，实话说你那一只不贵。要按理正常的说呢，一只螃蟹，因为我前两天买过嘛，就给客人又有点了嘛，买过一个小带黄的螃蟹，用130-150一斤，130-150一斤。但这个生蚝它都臭了。这种你买的那种生蚝是带标签的那种五钱生蚝。嗯，因为你下次要买，不要买那种带标签的生蚝。像我店里用的那些五鲜生蚝都不绑签的，就跟你们肉很肥。哦，是不是有一种怪怪的味道，有一种怪味？是的，生蚝踩雷。你要剥这个了，你等一下我给你手机。靓仔来广东玩吧，我买海鲜包你好，保证好吃。小鱼儿说。哈哈哈，广东海鲜吃的也不错吧？差的多，赚。慢点着吧。哦。哎呀，卡住了。把它转出来。嗯。哇哦。哎呀。怎么办啊？黄，哎，这个黄没有那么，你要尝一下。好，这个黄看起来就嫩的样子。哇，这个黄看着好黄啊，好香哦。嗯，哎呀，
香了吗？嗯。然后你刚刚说哪里不能吃来着？嗯。有苦胆啊。苦胆不能吃。吃掉。哎呀，把黄别吃了。然后，这中间有个鼓包包嘛，就是肝脏，然后这个。这个破个口，然后就挤啊！这个肝脏不能吃，说是吃了会头晕，所以我从来没吃过。好吧，那吃了黄会头晕吗？不会，我觉得有点晕了耶。你是不是喝酒喝了？来，干杯，干海螺，别的都可以吃啊。嗯。三二一，我觉得我这个肯定比你的好吃，洁白如玉。干杯！给差不太多吧？差挺多的。那我吃一半再给你。好。那这个是什么呀？能吃吗？不好吃，可以撕掉。这是什么呀？就能吃的。鸡肉哎。对，吃吧。都能吃了，不能吃的都拆掉了。那这里这个都不能吃啊？嗯。这块也不能吃。嗯。我吃过，像橡胶一样。我把牙放口里了。骆头好吃，别的吃不惯就只吃骆头。我拍一个吃我是吧？什么时候来重庆玩？我们，嗯，我前段时间去了成都，没去重庆。重庆好辣哦。嗯。好大，没想到这个螺肉也有这么大。你好，还不错，有点晕。这家的纸巾店，谢谢虎子投喂的电池。来海南吧，也有海鲜。来不来江西玩？江西好辣。来深圳吧，你们吃生蚝。什么时候来怀柔？嗯，祖国各地的人民开始邀请我们去玩。但是这个酱油就是很普通的海鲜酱油。吃惯了抹茶的酱了。嗯，下面有芥末还没搅出来。嗯，我就说少了点什么，少了芥末，别搅太融了，我怕那芥末太冲了。螺肉香香的，我还刺身过这个呢。你刚刚吃这酱油的时候，没觉得少了什么吗？嗯，没有。都高汤一点点，你添一碗吧，来一口汤吧。哎，我的碗去哪了？你的碗丢垃圾了吧？这老师说了不行，因为环境还是当时是这样的，还有别的烤螺肉，哦，煎螺肉，但是海鲜酱油好咸哦。嗯，他们这边不爱放醋，但是我喜欢放点醋。刚刚这碗海鲜汤，我这个换个地儿。把我的碗腾出来，我也想喝汤，冷冷的。还有一个呀。嗯，结果我一个人吃完了一盘爆炒海蛎螺，厉害厉害！我们的客，吃完了一碗什么？啊，爆炒海蛎螺，海蛎和螺吗？汤好喝吗？喝碗热汤，今天快被海风吹傻了。
是就是出来吃饭还要努力的工作，就跟那老板做的面条糖一样。就是淡淡的清甜味道。放学回家准备写作业，来深圳吧，请你们吃生蚝和炒花甲。该学习的好好学习啊。饭，火锅鸡，海肠捞饭是这边的一个特色。我有一种饱了但没吃饱的感觉，你呢？你把海星吃了呀？海星要怎么吃啊？问一下小鲨鱼，海，明天和小鲨鱼约着玩吗？不知道啊。靓仔、芜湖、方特见你好吗？芜湖、方特可以，都可以的。现在算是吃到了。明天还要考虑一下。
口味海鲜比较肥啊，西安到现在就是大部分干错了，七八尤其是七八月份海鲜超级便宜，但是都连云港的多，海鲜那时候一家三十块钱一二十斤的都有，但是对是啊，把它给掰开了，现在你来吃虽然海鲜好扎手啊，拜拜。老板，海星怎么吃啊？海星掰开吃里边的黄，你别扎手，我帮你倒进去，你就掰下来一个角，嗯，然后把它掰开，哦哦哦，就吃这个里边黄，只要是这个壳子里的东西，不论是这个颜色的还是黄色的都可以吃，里面的才能吃，对，只有这个里面这些籽才可以吃，它有的是这种颜色的，有的是黄色的，还有是绿色的，都可以吃。哦，好的，好的，跟海胆一样吃，对，跟海胆一样，给我里边这个展示一下。好的，好的，谢谢老板。我吃一口试试。什么表情？有点苦。我的老板有点苦是正常的吗？对呀、啊，你蘸点醋，人家不是有酱油醋吗？没有醋哎，只有酱油哎。拿一点醋，放点醋。有点苦是正常的是吗？你把它用勺子挖下来吃，你可能顶到这个壳子了。感觉跟刚刚的海胆一样一样的。你醋人家还有味道吗？啊，谢谢。你要用那个蘸着吃。好，再来一口。啊，吃出生无可恋的感觉。不好挖。你试试。没事了，没事。哪个人醋？我要醋。我们就不理他了，好吧？这也是这个颜色的，再换一个，还有没有别的颜色？这就是一只啊，哇，一只里的，好吧，那就再试一个，苦的。谢谢小溪，不是小溪，谢谢小鱼，小鱼副将。谢谢西鱼木鱼，谢谢吉上微笑，谢谢晨曦，这是什么横？横字吗？谢谢橘子甜，谢谢雾满的风铃。海星好便宜哦，嗯，是不是因为海星很多？谢谢卢 K 叔一枚君，谢谢慕云千吉，谢谢 Sorry 怎么说？谢谢大家的礼物。闻起来倒是很香。未成年人不要偷，不要送礼物。啊，闻起来倒是很香，有一股海藻的味道，但吃起来好。但我现在嘴里面很苦，我也不知道这个苦。那你更甜的吃这个会更苦吗？那我来口啤酒。然后再其实入口很香，回味很苦。好苦，好苦啊！你给我再给我咬一点吃吃。就可以咬两口，然后吐出来。有小鲨鱼吃过海星吗？是苦的吗？有啊，有味儿。啊，那边。靓仔，感觉你今天的海鲜踩雷了，小鱼儿说。香又苦，是不是啊？香也是香的，苦也好。其实今天你说踩雷吧，也就是生蚝是有一点，生蚝和海星，嗯。
PPTRYYDS， 琪琪看得到弹幕吗？他看不到，我再给他念。来，美女，你尝尝我们这个乳山海蛎子。哇，谢谢。是吃牛的，我给你挑两个小的哈，挑大的太腻人了，真的是。哇，老板送了我们生蚝，马哥森林。再拍一个。我们今天是海鲜市场买来，这里加工的，这里加工的口味都很不错。开始吗？开始。老板送我们这个乳山生蚝，嗯，让我来看看，嗯，好鲜，嗯，煮的也很不错，嗯，看看，哇，这个蒸的可以啊，嗯，刚那个蒸过了一点，哦，好烫，我来尝尝看，蒸锅里有豆腐。是正常生蚝的味儿了。嗯，你这个，你要蘸酱料吧？有点烫。没有小饭家买的好吃。海域的问题可能。它就格式软软的耶，它上面是什么东西？别摸了，别摸了，看看。老板可能看我们在直播，送了我们四个生蚝，五个生蚝。是的。海鲜发苦了，说明不新鲜了。可是我们买的是活的哟。可是我们买的是活的耶。专门挑的活的买的。让我直接给这扔了，我不管了。好。你看这个活的也很不错。最新鲜的一只，它我们买的时候那个触手还张牙舞爪。亮亮。我已经给你打了。看谁比那个好。嗯。三百块钱是一个价。你们平时你不会给我涨价吗？是吗？我这两天考虑两个口径都是走慢。我这皮皮虾还行，皮皮虾是真可以，老板做的也不错。能不能老板能不能加热？嗯，能不能加热？加热起来有点意思。不用了，不用了。老爸，他们错了，错了，我回家了，我回家了。谢谢虎子，谢谢吉吉的土豆子，谢谢，我谢谢。大概率是海鲜品种的问题了。好吧。哪儿呢？哪儿？什么？不行。你把衣服穿上。其实我觉得海星啊还好，像海胆这种东西怎么会有人发现它可以吃的，毛不拉几的。你不觉得肉一点好吃吗？嗯，你觉得肉一点好吃吗？不然啊，里面几个还有一个送的小东西吗？送的小东西你想热情鱼的肉块，我说我一直都不喜欢吃八爪鱼，嚼起来特别费，费氧气。你是喜欢八爪鱼的味道还是口感？口感，就是嚼，像橡皮糖一样。这是脆的，我吃了我嚼不动了。
吃了？对啊，好累啊，嚼的。这什么时候嚼的？嗯，海胆刺身好吃啊，你俩来深圳请你俩吃啊。海胆刺身说深圳的好吃、啊、还是想去潮汕吃毒药。嗯，我们想去广东潮汕尝试一下潮汕毒药是什么味道。这皮皮虾长得也很吓人啊，很像那种外太空生物。嗯，就是那种古人蚁人里面微观世界里面的怪兽。说让我们做好拉肚子的准备，说吃潮汕毒药。嗯，你觉得热点的好吃吗？那你就让它热。老板，老板，老板，发生什么事了？可以把这两个菜热一下吗？凉了。 好谢谢哦。把这个先拿过去，菜这个。嗯，你做你的吧，没事，我把它弄完了。深圳有高级日料。有多高级？人均多少？四位数吗？五位数？四位数？三呢？哪个热？那个皮皮虾。还有这个汤。汤是不是还热的？热的哈。汤是热的。汤是热的哈。来，暂时不得热。我觉得我都上脸了要。嗯，我上脸了吗？一点点，很浓稠，但是很香。阳光开朗大男孩。来，这儿有开工地准备。哦，这房有度数是不是很高啊？嗯，海岛露个脸，吃完再露。好毒，九度数，原浆有点高的。嗯，这儿来，温的，海棠是温的。你先坐这儿，坐这儿。不好意思，欢迎大家。不好意思，来点多大？我不喜欢吃有黄的耶。那你没买公的？嗯。给我吃了。而且黄就是那种半生不熟的时候咬起来好一点。等下说不定加热了以后就变硬了。啊。你多少钱买的？外面有一只小狗。你们觉得他这个发型是直下的发型吗？有点像。他们说出个教程。完了，一定要剪，不然新剧跟直下一样的造型会感觉。我要准备糟蹋吉吉的头发了。这个也是上上。好，谢谢。吉吉，你跟屏幕比一下，我把你头发最短剪到了多短？差不多。这么短？谢谢。我130。云之西。我猜也就快要折了，就这样，差不多。没变宽吧？对，云墨。剪就剪。云墨，他演云墨的时候被我剪了。演得又丑，哭鼻子。就去的两家理发店都踩了厕所，比这个要那时候头发比这个要短一点点，短一点点吧。嗯，从这儿一大概剪到耳朵那里。李诺帅，看到没？不跟我说了，你们是爱吃还是？我爱吃啊，你吃。感觉老板自己做的话定焦鱼墨很上头，你们是不是记错人了？人家是南墨，鱼墨是另外一个人，鱼墨是云之西的。对，鱼墨是呆萌的。这个需要给您撤掉吗？啊，撤了吧。这个呢？撤了吧，这个蘸料里面有，这个也可以撤。
楠木是朝云的头发剪短的，对吧？楠木是朝云的头发剪短的，云墨是头发最短的一个，然后就是楠木，然后是朝云，然后是没有啊，朝云第二短。哦，那就是短发，那就是现代的，现代的。头发最短云墨，然后第二短是朝云，第三短是楠木，楠木短一点吧，不对，楠木扎起来了。楠木是扎起来的，然后第四就是枝下，对吧？他是这个啊，这个皮虾。明天不想吃海鲜了。明天去吃韩餐吧。想吃皮蛋馄饨。话说，我觉得吉吉最古怪的一点就是，他竟然觉得藿香正气水好喝，他可以品。藿香正气水，别人都是一口闷还觉得很难喝，他竟然可以一小口一小口的抿，惊呆我了，我下巴都要惊掉了。我是觉得很好玩，就是你舔一口放在嘴巴里面，然后你不用喝，它就在你嘴巴里面挥发。弹幕惊呆了 ，Oh my god， 真是真强。哦，谢谢老板。弹幕上忽然出现了一堆觉得藿香正气水不难喝的。姐姐，你吃的虾菇好大哦。虾菇做的看没有？虾菇是皮皮虾的学名吗？不是吧？广东的叫法。每一个我再秀一下，哇，满满的黄。感觉其实我好像是喜欢吃皮皮虾身上的胶原。不到十点要睡觉了，肯定是初中生。哇，广东凉茶我可以喝，但是我也不能慢慢品，得一口喝。而且凉茶很管用，真的降火。广州有海吗？没有吧？广州有海吗？它是沿海，潮汕是吧？这好像不有名哎，也没有什么。他俩过去广州看海。迷你世界被过删掉。广州没有吧？广州没海吧？迷你被删掉，被过删掉这个。广州有海啊。500多个元素，迷你被删掉500多个元素。去那个。湛江，广东湛江吃生蚝。好玩是好玩，但你是哪个？他抽的这个就是肯定的。这抽的连定了。有个小鲨鱼说图书馆关门了，蹲在门口看直播。说图书馆关门了，蹲在门口看直播，你为什么不回寝室或者是回家？中考加油啊！
惠州我们去过，云之溪二是在惠州拍的。深圳有金沙湾，大小梅沙，没去过，想去潮汕。广州去过，广州去过几次了。我以前搬砖的时候，一年总要去那么一两趟广州。明天直播啊，明天直播啊，看情况吧，你们看情况吧，应该会吧。边洗澡边看直播，我们可以看你洗澡吗？想帮姐姐剥虾，我这边应该会这样子。我这也没说，没说，没说，充电了。因为回家会被说，肯定是小孩。想起刚刚洗澡的时候看直播，手机掉水里了。小杨。注意安全。伤到我的耳机了，我的耳机有一只掉到高铁的马厕所里面去了。真是太难过了。姐姐这样吃好浪费。他们说你这样吃好浪费。我真的很干净的。也没人看你。你来来深圳，我可以开飞机去接你俩。有个人说，他叫什么名字啊？我看这叫 Dino Shen Food。开飞机去接你俩，真的假的？那你直接来，你直接开飞机来青岛接我们去回去啊，去深圳。卡了是因为报没电了，我现在去得去租个充电宝过来。对有机票。不是你的手机把这个电吃没了。没有。先把我这个头了。点手指机。还有多少？10%。我们还播多久？你都没有过来跟他们好好聊天。对呀、啊、对呀、啊。双刀。那个把手机背过去。把手机借我扫码。
最新鲜。剩一个生蚝，我不做，我就谢谢你呀、啊。那你坐着，我吃。那你们去吧。把它转过来，我们一起做吗？嗯。旋转摄像头，我旋转摄像头。别倒，别倒，让我倒，让我倒，我坐这边。嗯。哎呀，不小心露脸。对，好。啊，就放对面吧。看得见吗？你看得到弹幕吗？没有，我看到男的拿那个手机看弹幕。给你准备，闭嘴！听见了？死了死了，哈哈。喝汤喝汤喝热汤。今天晚上弄了一下头发，帅子。老板，有手套吗？哦。你怎么这个都一两回事。情侣装，太上头了，什么都是情侣装。我想到微微，是微微不是不能喝酒，那他就不能借酒消愁了。然后，而且还有一天20分钟打卡。花甲是海星。我的头发是海风的功劳吗？不是，我今天夹出门夹的，夹了一下。海老的头发是天生的功劳。更是给你线上线下。谁有时间天天看？奶奶跟他在家，我在上课呢，我在学习呢，结果一把门，这个又不得，你过来，你知道他在干什么？老师有的时候打电话，正在上课上直播课呢。你儿子又去女生教室了，从几点几分开始？来来来，美女，这个你粉丝送你的，刚送过来。谁干的？谁干的？谁干的？招牌漏了，就是直播的时候，他们看到这个送过来。一颗拉不大，没有我去不了的地方。多少99朵玫瑰？我没有感动啊，我是难过的要哭出来了。问问，还感动哭了。洗手间可以。刚刚不是说了不要送礼物了吗？社死了！一小鲨鱼了，但是真的不要送了。是的，是的，不要送礼物了，谢谢。
谢谢心意啦。我还是谢谢谢谢葱花的小鲨鱼了，生活挺非常好，我都赢了，这不就赢了吗？这不就赢了吗？来口海鲜豆腐汤。明天考试了，后天考试。哦不，我注意了。谢谢遇见。谢谢真记下了，我刚刚一直有在吃呢。差不多没完了。小白也现在也是。我跟你说，你就是事实吧，你就是老板，你大小姐可是真巧了呢。原来是真没关系。你看，这有点儿的，完了这玩意儿还有点儿。谁让没有呢？谁让师傅长脚？积极各位好，我是替你们心疼。你想想嘛，我们明天就离开青岛了，那这个妈。有吗？我爸怎么办呢？而且它也是鲜花，它也会腐烂。它烂了以后又怎么办呢？差七分钟十点。大姐说它有。把它丢了我也很舍不得啊。看它烂掉我也很难受。去开个是个新主意，去开一个有浴缸的酒店，然后开始用一个泡泡脚。我就从来不送姐姐花，她不喜欢花，他也不是不喜欢，他每次都会想花，鲜花放哪里了？就是他刚刚说那些问题。烂了怎么办？对呀、啊，一两朵也还好吧。这么大一束，真的看着好心疼呐、啊。有人让我们去路边卖，我们今天拍照的时候还在想没有花呢，跟今天倒是挺配的，嗯，明天的地方又不适合，我把领带打好一点可以求婚了，好吗？谁的面呀？等会儿在路上走着，别人还以为是求婚了呢。是因为放屁的，冻得刚刚硬，扔你分半天。啊？再打两下。走了。还是谢谢大家了，心意收到了。下次送大白菜。送大白菜，送大白菜，大白菜还可以炒了吃呢。是不是也可能是我太不懂浪漫了？下次吧，下次有需要那种什么撑场面的时候可以送花。太知道。就比如大家都站一排，然后别人都有花送，然后就我没有花的时候可以送我一下。对浪漫过敏，
那我们今天就把这个花让它归于大海，花瓣海。怎么里边什么表情？污染了？不会吧？它可以降解啊。对啊，我现在就是在想怎么安葬他。店里这么多小姐姐，一人一个。我们一起去撩妹吧。今天走在路上，好多小姐姐回头看姐姐。哎，喝奶茶呀，那个奶茶可以喝。刚吃完海鲜就喝奶茶，不喝明天喝吗？你喝吧，我现在可以吃奶茶。海洋馆里面的花吧，台东卖花吧。说到这个奶茶，我倒是真的还挺想去广州喝姜撞奶。这是什么？甜品竟然不是奶茶？哎，这边吗？姜撞奶是吗？双皮奶，双皮奶。好奶啊，你一定很喜欢。嗯，那你不要吃了，会长痘。好吧。那我吃木瓜吧。嗯。是不是要淋进去啊？要吗？那我先吃一个不淋的吧。就是吃了。继续的吗？谢谢。小鲨鱼送的甜品，咣咣咣，好吃吗？刚才好吃，我靠，一口，大哥，好吃吗？嗯，对，是我呀，嗯。听说木瓜苦，女性的某，是真的吗？好无语呀，是真的吗？管他是不是真的呢，应该不是真的，但是它好吃就好了。不是真的，是真的，不是真的。好吃，好吃，嗯，好喝。
好啊。有点吃撑着了。这个木瓜归你了。嗯，然后我吃这个奶，然后这个打包走，好吧。嗯。木瓜跟海鲜不会中毒吧？柿子跟螃蟹会中毒。它跟柿子一样吗？不一样，当然了。但它吃起来跟脆柿又有一点像。强烈建议出个发型调整。就是把前面的给放下来，后面的给扎起来，就这。笑死了。柿子跟螃蟹只是影响消化。海岛上化妆真的帅，谢谢谢谢。海岛今天还化了小妆呢。嗯，有没有发现今天白了一点？好好看。好奶呀、啊！对啊，好奶啊！你一定喜欢吧？真的是双皮奶吗？嗯。粉丝送的鲜花。笑笑一的这个弹幕我都不好意思念，是吗？嗯，我想喝，我想喝这个杨枝甘露。琪琪你要控制住啊，不要一刀就把它打没了头发。不会的不会的，不要放海岛了，他还要做古装造型的，这前面肯定是要留住的，不会像那个南木，不会像那个云木那么短的，有点不太，你的消化不是很好的样子，别吃了别吃了。啊？你饱了？今天吃饭的地方，大家说话都好小声的，我们都不敢大声说话。我们这样能让你们可以分到吗？好甜啊！那这么陈妹，刚刚吃这个干奶。啥歌儿进？快开三页了，我们回去吧，我把奶奶吃了，回去看海，去哪里看海？门口。这个不是不想看，是现在出去一下，外面有多少地方就进了。吃了吃了俩。相当于鱼以来等到的第二次直播，你多多营业了。嗯，以后会多多营业的。有个姐姐一问你为什么那么瘦，天生的，然后加上食欲不是很好吧，太焦虑了就吃不下东西，吃什么都不香。有什么好看呀？不让点，现在十点，把你这个吃完呗。十点十分吧。三分钟后下播。在直播间里面，这个看起来你的上的光还挺明的。是，手机报警啊！忙。给你看吧，我刚还拍了。这么有点这前置，前置也行啊。
它能比这儿没有好吧？给你控制点儿啊！看起来黑黑的。但是我这儿都是可以买个底儿啊！哦，你等你看前面，后视就是不是有那个招规矩的地儿差不多的那个，就是往这儿这么一夹夹夹夹。我就这么着有杆儿。等我一个表情做完了，你看一下刚刚拍的，不行。嗯，那是曝光没调好。刚穿浴的时候，一直都不吃东西。要看我们卖花，你真的卖花吗？全国饭饭组冠军加进入直播间。就先这样嘛。姐姐。哦。你好，有啥事？来大哥。先这样是吧？我要菜单。然后对着往里面一直补气。要菜单。好嘞。主要是这里要补上气。哎，来到新区的买玫瑰的小集市。哇，你这样靠着我肩膀上的样子好又瘦啊，贼性感。哥，这瓶儿的是多少呀？成语集。啤酒吗？来，我给你拿一个啊，拿一个。这倒也有点，酒量太差了。晕了，你走吧。这瓶是这样。这是二厂的，那个呢？我先解决。我刚才拿手里的，你看见没有啊？没有啊，我知道你那边呢？地上有吗？小，小。没离开过座位啊？老板，给我个那个电报单。他的话要吐吗？难道是？不要了。晚安哦。小米辣放一点。拜拜。休息好了再吃饭。要不客气，我们要。今天比昨天人还多。Oh no， 那我们直播回家吧。你穿吗？你穿。从武汉出来的时候天气太热了，就没有带外套，我们两个人只带了一件外套，今天轮流穿。拜拜哦。拜拜了吗？那你买的。这个里面他那个老板买单，就是他清理不要的厂子，要不我们现在做流通，这两个厂子有啥？他要是清理的话，我不得给你把那个东西撤开吗？对不对？这个我们就有想录一下，这游客啦，你要这样的话，你吃的话，你买单吗？吃两盒的话，如果有啥，那没了，感觉也没事儿。武汉，嗯。
我们还点了个汤的，嗯，还两瓶啤酒呢，还两瓶啤酒呢，走吧，走吧，手机都给你，给你拿着播啊，嗯，那个充电宝怎么办？充电宝就关着吧。充电宝还有多少？你看看你充了多少电？没多少电。这个还是让你抱吧，我抱他吧。啊，好，你抱着吧。那我换后置了啊。啊，还好重呢。怎么换后置啊？等一下啊。卖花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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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块一朵了，一块钱一朵，没有几朵啊，九十九朵，九十九块，卖不卖？两块一朵吧，好吧，两块一朵能卖198，198，我不知道啊。很重哎、欸，很重哎、欸。录一个视频吗？好，我搁着啊。你没车吧？往边上走一点，边上站一点。背景好看吗？哎，你那个手机呢？就是这个啊。不是，还有一个。哦、在我兜里。那个好看一些。确定？夜景好看一些，远一些。这个夜景光线不好的时候很暗哦。哦，我看看吧。还可以。卖花了，卖花了！谢谢粉丝送的花，两块一朵了。卖花了，卖到卖花了，好重啊！这个花好重啊，可以举铁了。香香的，今天晚上这个花就跟我睡一晚吧。嗯，走吧。拍的怎么样？好看啊，小心车还可以的。原来的光不明啊，你看这里都不行了。有时候好，有时候不好，反正大部分都不好耶。来，走了。去那里叫个车吧。我没拍好哦。那我再来拍一个好吗？你那个啤酒我给你。你啤酒背景大吗？谢谢你来过不宣传。不客气。还行，来，谢谢粉丝送的花，好重啊，举铁，香香的，这是闹半天，然后来打二十分钟，今天我在和弟弟讲，你怎么这会不说话了？好一点吗？光匀一点吧。嗯，但是背景不是很好看。方便面，方便面。走了，谢谢老板送的生蚝。老板打车往哪边走啊？这边。这边。哦，谢谢。好。啊。我们不打车的，是不打车的，这都那个用手机的。
用手机叫车吧。好。台原八路遥为海星大排档。是不是尽量？那把屏幕转过来吧。他这还有葡萄果皮。弄脏了，水水不要紧，不要紧不要紧。买大了，我买的。这鞋子清清楚楚的。好想去接我，去哪儿接我？看我这头发弄得乱糟糟的，你们怎么还想学发型教程？真是太抓马了，居然送我玫瑰花。感觉这里光还可以，补拍一个，拿这个试试，就拿这个呀，这还可以，而且很干净。嗯，开机。谢谢粉丝送的玫瑰花，好重啊。嗯，一点。还是挺香的。数一数有几朵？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不有个鸳鸯出九十九朵呗，估计。就得一个得劲儿，全得练，练不练得到？可以的。回去就数一数。是的，是的，太多了。拍张照吧。你还等一下都送你花，看你说不喜欢，但是面上不喜欢的一直在拍照。不要送我花。你像刚刚那样，你呀，这样。再来一下，再来一下。二三。还有那种，对，往前凑的，往前凑的。身体往前凑的，对，非常好，哎，怎么拍出来是这种感觉啊？拍的人像吗？没有啊，夜间模式也没有啊。为什么拍起来不亮啊？你再放多一点，放大。对，这边一点，好看，没这边好看。往前凑。这个玫瑰花跟后面的海鲜市场的
颜色很配。什么？肚子好难受，尿了宝宝了？不是，感觉消化不好，吃太多了。嗯，明天去八大关吧。5920，把你自己寄给我，把自己寄给你行不？寄过来当皮球踢吗？这样不好，收回。好吧，寄过来干嘛呢？当洋娃娃。不知道说什么，可以不说，但是肯定不是当貔貅的。那、可以帮你 P 图。是个消食片，那不是送莲荷花更好，又是莲子又是藕。好主意。本来是想找个后勤呢，以为没有呢。昨天前天和昨天和今天本来打算问一下有没有青岛的小鲨鱼可以来帮忙后勤，然后请吃饭，但是没人理我。樱花树吗？但是你们不在青岛呀。后勤这种好吃。下回开直播说吧。下回开直播说，可能消息被淹没了。真的，给我截个图吧。等后面那辆车开走。你是吧？大概多少钱？你要冰箱？冰箱呢？来，你做冰箱。冰箱四五个吧。好，快去！这边就是两张，快去！车快来了，回武汉。醉梦落，你是武汉的吗？在青岛，今天还去了台东。司机已到达，5920，走吧。吃臭了。把手机拆下来。哎呀，充电宝怎么办啊？没事，明天还。今天这个都是充电宝挺多的。真的吗？好，我这个也画多少？0813。不对吧？是03多少？0375。啊，0375。这个花上的光左打一个地光。现在有点晃不动了。小灯一打，好有氛围。可惜了，他会枯萎。快乐过后就要开始愁了。对呀、明天拍照能用上他吗？他能带上飞机吗？他能托运吗？他压烂的吧。他能带上飞机吗？不知道。带上飞机我也得抱着他。又像鬼光，太好了。带不了，泡澡吧。
你做什么怪表情，跟大家说声拜拜吧。拜拜吧。嗯，晚安哦。泡澡泡澡。好的，泡澡泡澡泡鲜花澡，不能带上飞机都说。嗯，拜拜拜拜，晚安哦。晚安哦。晚安晚安。太丑了太丑了这个光。